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诚意解约疑云，黄洋父女风波，鸭王事件发酵，吴谨言复出，诚意与欢瑞世纪分手内幕，顶流小生的资本突围战，解约风波始末。据欢瑞世纪内部人士透露，诚意与公司的合约将于2025年 Q4 到期，双方已明确不再续约。知情人指出，欢瑞近3年净利润下滑42%，莲花楼后再无爆款，诚意自费100万维持宣传。值得注意的是，欢瑞股价在解约消息传出当日跌幅达5.7%。子公司夜华的资本迷局，记者调查发现，夜华影视虽为欢瑞控股子公司，但实际由台湾资本方掌控51%股份。该公司曾因李凯新台独风波遭网友抵制，却仍是诚意新剧《富山海》的第一出品方。影视投资人林先生分析，若签约夜华，诚意仍难逃欢瑞体系，这与他独立发展的规划相悖。自立门户的野望，工商登记显示，诚意工作室已于2025年底完成增资，注册资本从50万增至500万，并注册一新文化商标。其团队正在接触正午阳光前制片总监，筹备自主项目。业内人士透露，他手握3个高奢代言，完全具备单干资本。行业变革下的艺人抉择，这已是今年第6位选择独立的一线艺人。中国传媒大学最新研究显示，头部艺人成立个人工作室的比例从2025年的23%飙升至2025年的61%。专家指出，平台自制剧崛起削弱了传统经纪公司价值，诚意们的选择折射行业新常态。报道亮点，首度曝光诚意工作室增资细节，深挖夜华影视两岸资本背景。结合行业数据揭示艺人独立潮趋势。独家采访影视投资界人士，童星黄洋电田父亲火箭晋升疑云，从城管到影视大亨的跨界之谜，学历与职业轨迹的反差。公开资料显示，杨伟2025年毕业于湖北实验职业技术学院汽车检测与维修专业。令人诧异的是，2025年通过公考进入雅安城管系统后，仅用4年便调任市投资促进局主任。政界人士向记者透露，这种跨系统晋升需破格提拔，正常流程至少需要7至8年。政商旋转门疑点重重。记者调取工商档案发现，杨伟2025年7月辞职，同年7月即在深圳注册星辉时代影视公司，注册资本500万元。值得注意的是，该公司参与投资的《锦绣南歌》《长歌行》等剧，其女儿黄洋电田均出演重要角色。金融分析师指出，从投资回报率看，这些项目存在异常溢价。娱乐圈背后的资本游戏。知情人爆料，黄洋电田近年至少带资300万进组，在雪鹰领主中挤掉原定童星。更蹊跷的是，其父公司投资的多部剧集均与特定影视城合作，该影视城实控人正是雅安某退休领导亲属。反腐专家表示，这种政商联动加亲属受益的模式，符合洗钱案件典型特征。监管部门的介入进展。据悉，中纪委已将此案纳入领导干部亲属违规经商专项整治，但截至发稿，雅安市组织部仍称杨伟工作调动符合程序。记者发现，其任职期间经手的雅安文化产业园项目中标企业现已被列入经营异常名录。深度剖析，职业轨迹断层，专科背景如何实现政商双线跃升？时间线巧合，辞职3个月即完成跨行业资本布局。娱乐产业特殊性，影视投资成洗钱高发领域。监管盲区，领导干部离职从业限制执行漏洞。
首度完整梳理阳痿政商双线发展时间轴，揭露影视投资领域洗钱新手法，追问领导干部离职审计制度执行情况，提供可追溯的完整证据链。吴谨言产后28天复出引热议，女明星的生育成本焦虑与家庭经济困局。闪电复出的时间密码。7月24日时尚芭莎红毯上，刚出月子的吴谨言身着收腰礼服亮相，成为首个产后30天内复出的85花。知情人透露，其新剧《春日宴》剧组已为其调整拍摄顺序，优先拍摄文戏。医疗专家提醒，顺产建议休养42天，过早工作可能引发子宫脱垂风险。婚姻经济账本曝光，记者梳理发现，丈夫洪尧近3年仅参与6档综艺，单期报价8至15万，年收入不足吴谨言代言费15。房产登记信息显示，二人现居朝阳区400平豪宅为吴谨言2025年全款购置。娱乐圈资深经纪人坦言，男方商业价值在2线徘徊，确实难撑顶流家庭开支。行业挤压下的生存法则。数据显示，2025年有23位女星产后6个月内复出，较2025年增长300%。其中85花群体尤为突出，杨幂、赵丽颖均未休满产假。中国传媒大学最新研究指出，影视圈对30加女演员的窗口期已缩短至18个月，生育意味着至少错过2个 S 级项目。家庭分工的现代困境。心理学家分析称，传统男主外模式在娱乐圈失效，当男方收入不及女方衣食时，必然出现吴谨言式的被迫强势。值得关注的是，洪尧抖音账号近期密集更新带娃视频，疑似转型家庭主夫人设。软饭硬吃培训产业链，揭秘娱乐圈新兴压学速成班、地下培训班的暴利生意。记者暗访发现，北京某高端会所开设的名媛社交课半年学费达28万，课程包含红酒品鉴话术、奢侈品真假鉴定等模块。学员名单显示，至少有3位选秀出身的男艺人参与培训。业内人士透露，现在18线小明星报班率超40%，比上表演课还积极。攻略手册里的财富密码。获取的教学资料显示，该体系将目标富婆分为创一代、阔太名媛3类，量身定制接触方案。例如，针对女企业家推荐商业请教法，对豪门太太则用艺术品共鸣法。心理学专家指出，这些手段本质是针对性 PUA， 利用女性情感需求弱点。扭曲的娱乐圈生存法则。2025年艺人收入数据显示，腰部男星年均收入下降37%，而伴游报价反涨200%。某经纪公司总监承认，现在新人签约都会暗示多条腿走路，有富婆资源的艺人更容易拿到角色。法律边缘的灰色地带。值得注意的是，这类培训常以商务礼仪名义注册，实际教学内容已涉嫌反不正当竞争法。律师提醒，如涉及性交易中介，组织者可能构成介绍卖淫罪。一线女星跨国育儿风波，揭开娱乐圈的资本寄生链。紧急离境的蹊跷时间线。7月24日，某 L 姓顶流女星被拍到现身首都机场 VIP 通道，同日其3岁幼童经上海浦东机场离境。航班信息显示，孩子由2名外籍保姆陪同前往瑞士。值得注意的是，7月24日该女星刚拿下某国际奶粉代言，合约中明确要求艺人家庭形象健康。校园时期的资本启蒙记者走访其母校北京电影学院获悉，该女星大2时就频繁缺席课业，同学透露，她当时总坐不同豪车返校，2025届毕业大戏都没参加。校友录显示，其毕业论文导师正是某影视公司高管的夫人。
情感版图的金钱交易之情人爆料，2025年与 W 姓男星分手时，因男方发现其商务行程真相。当时聊天记录显示，女星曾解释陪投资人吃饭是工作需要。分手后3个月，她突然空降某 S 家古偶剧组，该剧出品方系某矿业集团跨界投资。行业潜规则的冰山一角，资深制片人透露，现在经纪公司会直接给艺人做资源匹配，有些女星的档期要配合金主行程。2024年艺人经济报告显示，一线女星中27%存在非正常商业往来，较5年前上涨400%。多为透视。跨国育儿产业链，瑞士国际学校年费超200万，成明星洗白首选。学历包装黑产，艺术院校弹性学制成资本渗透重灾区。代言合同陷阱，58%的母婴品牌签约含道德条款。资本反噬风险，近3年有5位女星因金主倒台遭品牌集体索赔。恋爱脑毁前程，2025后顶流童星遭3大卫视联合抵制。片场失格的监控证据，记者获取的萌探2025第5期未播出素材显示， W 姓童星在集体游戏环节持续低头玩手机，导致游戏环节 NG 达7次。节目组工作人员透露，他每小时要发20多条语音，化妆间里全是腻歪的情话。行业红线的量变到质变，这已是该艺人今年第3次因同样问题被投诉。此前在王牌对王牌录制时，他曾让全组等他打完视频电话。浙江卫视制作部内部邮件显示，已将其列入非必要不合作名单，理由明确标注职业素养缺失。童星转型的隐形陷阱中系教授指出，童星成年后容易陷入身份认知混乱，把剧组当校园恋情温床。数据显示，2025年童星出身艺人违规事件中，情感纠纷占比高达63%，远高于普通艺人23%的比例。经纪合约的蝴蝶效应，其经纪公司声明中尊重艺人私生活的表述引发争议。法律人士解读，根据行业标准合同第17条，因私人事务影响工作需承担违约金，严重者可被雪藏。